本经第22味药叫天门冬，好，天门冬很好看啊，颜色很好看啊。那这个天门冬呢，它的味本身就是苦平，好平，肺里面有热，我们可以用天门冬，好，去肺家的热症啊。还有呢，这个像它的那个长期的服，这个久服呢，能够轻身，能够益气延年，好，产地的这个非常普遍，好，天门冬非常的普遍，好，那像麦门冬，但是颜色比较白，那个烘焙制过以后，颜色就变成这样子，很好看。那主要的症状呢，能清它的虚热，润燥，那个祛痰，好，所以说如果说你有燥渴、肺家的湿热，好，这个热症，好，虚热，凡是有这个热就是你可以看得到，舌苔拿下来看，舌苔比较黄，好，口渴，比较容易口渴，好，那喝了喜欢喝冰水、冷水，都是肺家的热症。这个真泉呢，他认为这种天门冬好适合煮来吃，好，不要生用，它常常煮来吃，用煮的，能让皮肤变得很润泽白滑，好，你们女孩子就可以用了。好，明天煮一锅这个天门冬，好，我要配一点药下去，我们大家一起吃看看啊，来比看看谁的皮肤最好。你看后面的好谷有没有好谷？他说治心病易干，好，喉咙很干的，心痛可欲饮，嘴巴很口渴，好，肺里面就是肺里面有问题嘛，足下热而痛，脚底下我们正常人脚是热的，好，温热的。所谓热而痛，就可能脚皮太干掉，整个干掉啦，那个干裂掉，好，会产生这种现象。所以天门冬可以润，好，能够滋润我们的肌肤，好，让皮肤变得很好。好，那后面我们有几味药，到时候我配在一起，好，我们择一锅，来喝看，好，放点冰块，到夏天喝看，好，看对大家皮肤有没有帮助。那禁忌呢？胃虚好，这种虚症，因为天门冬是去热的，好，如果你是虚症没有热的话，就不要用，好，最忌不能跟鲤鱼煮在一起。《神农本草经》呢，里面呢有鲤鱼在里面，好，最后看药味第129，那个鲤鱼哈，实际上现在就失传了，大家认不得到那个什么东西。根据我的考证呢，你看我这样写的很清楚啊，我们去追查它。这个鲤鱼是同音的鲤，就是鲤鱼。这个鲤鱼呢是味甘寒治湿脾，能够下大水，我们有腹水啊、积水都可以用鲤鱼。好，我们介绍到第129味药的时候，好，我们再讨论，再细讨理这个鲤鱼是功能是什么。在这个地方呢，天门冬这种药呢，它是会跟鲤鱼配在一起煮的，好，配在两个药性是反的。那吴克俭呢，好，也是一个经方家，近年的经方家，他说天门冬和麦门冬个性相近，都会很接近，好，所以常常一般我们有天门冬、麦门冬放在一起，因为麦门冬是白色的，好，一颗一颗的，好，天门冬是那个有点稍微颜色不太一样。天门冬呢，它在本经上面是苦平，麦门冬呢就比较跟它药性比较甘，味道比较甘，好。那这个后面吴克俭里面讲到的三才的风水丹，好，什么三才丸啊、天王补心丹，这些里面都有天门冬在里面，这些一般就是南派用的药。那诸位呢，记得我讲的话哈，我们在温病和伤寒，温病家跟这个伤寒家，我们并没有说一定要你不要用温病派的药，不是这意思，而是说你们的基础应该是在伤寒论的基础上面。也就是说，你们如果说每一个人的基本是经方，使用是经方，经方不足的地方，你去用温病的药来补，可以。你不能说把经方舍掉，只用温病的药，重症你就治不好了，就没有办法起重症，也没有办法救逆，都没有办法。好，这就是我们为什么我就强调这个东西。所以你如果经方很强、很熟练，这个时候你再去看温病派的药，你不会被迷惑嘛？你也不会被它受到影响，不会说舍伤寒只用温病。那现在外面的中医之所以用温病的药，不用伤寒的药，就是因为那药吃也吃不死人嘛，好，也是赚钱，也药性比较温，好，那就给病人长期吃，就造成几百年来就造成人家的想法是中药可以断根，但吃的比较久。好，西药呢比较快嘛，其实西药比较快是吞得很快啊，第二就是结合，这叫药病，如果哪个病哪个好坏，那病没有好，好，表面上一吃的口袋喉咙好啦，
喉咙这个病毒还在里面往肠子跑，就吃完口袋炎，喉咙不痛了，变肠病毒。所以西药是吞得很快，实际上病并没有好啊。那中药呢，温病派的药，它没有办法治重症，没有办法起重症，没有办法应急急救啊。所以如果将来出去以伤寒以经方为主，这个时候温病的药是你的附介附在里面，这个是绝对好的，绝对好的事情。好像天王补心丹里面有天门冬，天王补心丹外面是你拿起来看是红色的啊。就是我昨天讲啊，他把药配好以后，一斤的药，对不对？然后用指甲，挖鼻孔的指甲，敲一点那个朱砂嘛，倒进去，一敲，整个药就变红色。朱砂只要一点点就好了。所以你看看，那么1咪咪的朱砂下去，那染上1斤的药丸，全部是红色。你想想看，那个朱砂那个多细啊，值多细，对不对？包好好的，那一点点药怎么会中毒呢？就有人要去管它。好，那么不会中毒的药，对人非常好的药就管它，真的害人的药他不去管它，这个卫生署就这样。所以人家说啊，每一个政党都在说，不管是哪个党，我们要对老百姓有益的政策，我们要去做，但是实际上做出来的政策都对老百姓不利的，都图利一些特殊的人或者一些特殊的厂商，这都不对的。那讲真话还要匿名来讲，我不要说我讲这个，但是不要把我名字登出来，为什么？怕啊，所以说这个实话还不能大声的说，这个现在的社会是这样子。本草经26页第20味药叫菊花，原文是菊花，实际上就是菊花，有没有？菊花啊，那菊花和菊叶的功能非常多。好，那这个一般呢，讲的是杭菊，杭州的菊花，杭州的菊花很小，一颗颗，然后黄色、白色的最好入药。好，你不要去菜场买个很大那个菊花，老师我是菊花最大的，看买那么大一朵，好，那不是，那只能观赏用，不能吃的。小朵的菊花，你看菊花长这样子，杭菊，黄色、白色的，这个是石菖蒲，石菖蒲一节一节是这样子的，你们可以常常去看，石菖蒲。那这个菊花呢，常常到中药行去，他就用菊花来泡茶，菊花茶就是这个杭菊，好，那叶子呢，这种可以叶子，菊的有菊花有叶子嘛，那叶子磨生柚，你拿起来搅碎，嘴巴咬碎，敷在伤口，脓疮伤口都可以收敛伤口，也可以解毒，那这个菊花很好用，所以一般因为这个是滋补润喉的药，所以一般呢，这个中药行都会用菊花来招待客人，所以你坐在那边等他包药的时候，他就给你一个菊花茶，那这个菊花味是苦平。苦味的药能够泻，能够燥，能够煎，对不对？你只要记得苦味出现了，能够燥，苦，能够燥，能够煎，能够泻，这是苦味的药，它的本身的药性就有这3个：焦燥的燥，能够煎，能够泻。这个产地呢，我刚刚讲以黄白杭菊，那性味苦甘平，无毒。菊花主治呢，《神农本草经》的主治是清风热、明目、解毒的药，任何的头痛、昏眩这个风也就是说外感一般呢，它没有什么其他问题，它就是头痛，风寒吹到，比如吹冷气或者吹风吹太多，都可以用到菊花，还有生眼医啊，这种都可以用，因为菊花本身是苦平嘛，苦。唐龙川呢，他认为菊叶是疗疮的药。能够因为疗那个皮肤生疮，那禁忌的，一般来说，菊花陈年太久了不好用，几乎大部分的中药越陈越好，陈皮，我们的针灸的艾叶，孟子说10年之艾，有没有治3年之病，要7年之艾什么的，都是越陈是越好，中药是越陈越好，但是菊花陈年的并不是很好。并不是很好。然后我们讲陈皮嘛，对吧？陈就是陈年，那个橘子的皮越陈越好。那现代我们一般的医生呢，这无可选，近视我们用平肝的良药，大部分治疗肝病的时候，常常会开始菊花，因为头眼泪过多啊，头痛啊，风热肝经风热上升，因为菊花本身它入肝嘛，常常会加些菊花在里面，这个而且特长于解毒，这些功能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那这个，如果你要用到菊叶的话，以新鲜的最好，新鲜的那你如果在这边当然没有杭菊，如果我们可以杭菊，实际上自己可以种植的，可以种植的杭菊，但你有新鲜的叶子，要用外用
好，把它揉碎，把它搅碎，解毒，直接涂在伤口上就可以了。好，但是要新鲜的啊，要新鲜的。